快要考上大学了，给我哥说句。给我按摩。哎呀，媳妇儿今天打扮的真漂亮，真好。哎，舒服吧。哥，嫂子，大白来了。哥，我有个事跟你说，我考上大学了，你看。别看了。行啊，臭小子。傻柱，你傻不傻？他呀是让你看着的吗？他呀是要钱的，对不对呀？拿着。要钱？他是我弟弟，那他没有学费了，肯定要。住嘴！弟弟，哎呀，我啊跟你哥，我们呀可没钱。嫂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？我只是把这个喜讯告诉我哥。别装了，哼，咱呀又没爸没妈，你靠谁啊？只能靠你哥。哎，你行了。我行什么行啊？他是我弟弟，这个学费我肯定要给他出啊。你敢给？跟你离婚不跟你过，钱没有，烦不烦你？行了，哥嫂子，你们不要吵了，我走还不行吗？大白，大什么大？给我按摩。傻柱啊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哎呀，咱结婚几年啊，我可藏了私房钱有20000呢。这20000呀，我妹妹呀快嫁人了，我准备给她当嫁妆，你说行不？什么？那我原来我弟弟来要学费的时候你说没有，你现在你妹妹给她当嫁妆，我也没钱不给她。哎，你别说那么多废话了，那钱呀在床底下，我现在就去拿，等一下都给我妹妹送过去。什么人呢？哎，我那钱怎么一毛都不剩了？钱呢？那钱是你自己藏的，你丢了你问谁啊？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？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给你弟弟拿去上学了？你造反了哈，长本事了哈。我就明跟你说吧，我就是拿给我弟弟了，怎么着吧？傻柱啊，我跟你在一起，我过过一天好日子吗？这20000块钱啊，我从牙缝里省出来攒的。你倒好，给你弟，你把我当妻子了吗？把我当夫妻了吗？咱俩，告诉你，哼，离婚，这事很严重。他是我弟弟，他学费肯定要我给他拿了。他是你弟，我还是你妻子呢，那钱是我省的。你反正啊，这个钱我已经给他了，你说怎么办吧？婚离定了，自己过吧你，穷光蛋。翠花，翠花。哎，这过去几年了，回来看看我哥吧。哥。大白，你回来了。哥，你现在怎么过成这个样子了？怎么就你自己了？大白啊，当初啊为了你的学费，你嫂子跟我离了婚，这几年啊我都是一个人过的，哎，凑合着活着。哥，都是我不好，大学毕了业啊我也没有回来，我就一直在外面打工创业，我这次回来就想把你啊接到城里去住，你看哥你去不去？接到城里去？看来啊你混得有出息了，爸妈在天之灵啊都会很高兴的，真好。傻柱，你回来干啥？傻柱，这弟弟也回来了。傻柱，以前你可爱我了，现在我回来了，咱们重新开始吧。我叫你一声嫂子，嫂子，你说这话不觉得可笑吗？你抛弃我哥这么多年，你这次你回来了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回来的目的是什么吗？你别说话，傻柱，以前咱可是夫妻啊，你说你愿意给我复婚吗？你说。你还记得你当初是怎么对我的吗？就因为我给我弟弟一点学费你就要跟我离婚，现在倒好了，看我弟发达了跟我说复婚，对不起。我跟你说你想都不用想，我在城里啊你给我哥也找个媳妇儿。你咦，丢人丢到家了。走走，大白，我给你做点好吃的。哎，说我这个傻儿子
都二十多了，说他这个样子怎么给他娶媳妇儿？哎，这愁死了。爹，我下地干活去了。啊，下地啊，去吧，去吧，中午早点回来吃饭。你说这翠花呀，我把它捡回来也二十年了，要没有我，哪有它的今天？现在我儿子这娶不上媳妇儿，长得也挺标致的，可以，有主意了，有主意了。这怎么还不回来？你说这等怎么？呀，回来了！来来来，正好我有事跟你说。啥事儿啊，爹？翠花呀，你看当初你的家人把你扔了，我把你捡回来。这些年虽说我不是你亲爹吧，但是我对你还算不错。爹，你放心，以后我出去工作了，我一定好好孝顺你。我知道你孝顺，你看啊，这你哥哥呢，他这个样子你也知道，这媳妇儿啊也不好找，我就寻思着看哪家有好姑娘给他找个媳妇儿呢。你说你这当妹妹的是不是应该帮帮她？爹，我怎么帮她呀？我人家都说我是捡来的野孩子，都不给我玩，我都没有朋友。你看你这也没有朋友，大白呢他那样子啊也没人跟他说媳妇儿，所以我就寻思着，你反正你也不是亲生的，要不你俩就结婚行吗？爹，我哥他是傻子呀，你不是要毁了我一辈子吗？什么叫毁了你啊？那当初我要不把你捡回来，能有你的今天吗？你能现在好好的站在这儿吗？他虽然是个傻子怎么了？现在就是你报恩的时候。爹，我可以报恩啊，我出去打工，我挣的钱全打给你，我可以以后给你养老送终呀。我跟你说这些我都不要，你必须嫁给大白，没得商量啊。我不嫁。不嫁？我跟你说不嫁，不嫁我就打死你，不嫁。爹，你不是说要把我当亲生闺女吗？你怎么忍心让我嫁呀？只要你愿意嫁给大白，我肯定好好对你，以后肯定还把你当亲生闺女一样。不同意。不同意，给我走，走，给我走。爸，进去。大白，跟你说啊，以后啊，她就是你媳妇儿了，你们两个好好的啊。爹，开门呀！哥。你说说你啊，当初给你找个媳妇儿，你竟然看不住能让她跑了，你说你要你有什么用？还玩玩，就知道玩，就知道玩。你说我做了什么孽了？好久不见呀，翠花。哥，翠花，你回来看我来了。爹，我叫你一声爹，你养了我二十多年，可是你办的事儿是人办的事儿吗？还好我哥当年把我放走，要不然能有我，能有现在的
你，我现在呀可有钱了，爹。哎，那20多年我不会让你白养。等一下，哼，我给你一张卡，你呀，哼，就算报答你的养育之恩。至于我哥，我会把他接到城里，给他治好，给他娶妻生子。啊！翠花呀，当初我也是没有办法呀，你可不能这样啊，你不能丢下我呀。哥，走，给你治病去，走。这卡你拿着吧，走，哥，治病去。翠花，翠花，你不能丢下我呀，翠花。起来，哥，走，慢点，慢点。